大家好，就是给河帮装的那个空调，就是俺大队的说这个，给俺们报销1000块钱，1000块钱，然后当时没让他开发票，然后现在发票开过来了，寄过来了，看一下。开的河帮的名字丁新九，丁新九，我给河帮送过去，这个东西，因为毕竟开着他的名字，叫他给大队的送过去，送过去就叫，你看1000块钱，现在国家政策好了，报销，我给河帮送过去，走吧，走。河帮，新九，新九，给你送钱来。好小心。你，就是这样的开回来了。开回来我赶紧递了。给验吗？给他这个都收来了。啊？这我都收来，你那卡不补来，到啥时候都收来。收来了，我有卡，我那补一补叫卡作废完。地亩卡都作废了。那是地亩卡吗？我有，我知道。他那不是光办副卡吗？啊，副卡。不管办了，到时候再说吧。我这给你收来不呢？我交你1000块钱不行吗？你拿着，这是咱吃饭。这我这弄那呗。啊，你啥时候去给他？这都给他。啊，一会儿你去上他队。这都转过去。啊？这都给他转过去，他在家都没转过。你水。我给他转过去。快点。滚。你现在就去呗。我现在都过一带。滚，那你要这调人说机会了。哦，他要机会了。我给打电话。不是，他一直发票没开过来，还从广东发快递寄过来的。我过去哈。走，那你去吧。哦。队伍使不过来，等他打卡来。打卡来。啊，你别到那都跟人要。要笑话你。啊。别等他不给钱，他不回来。等他送过来，跟他他再开回来，他一会儿。记住我否则不做媒，纸在这儿的。我这2块来。我就给他，我兜里就给他拿发票了。拿发票了？这上午去拿来吗？啊，兜里就拿来。啊，抱过来时候咱不管吃饭吗？那是嘞，出家抢位。开着空调，你拿这定行。哦，他过来。我看。我说这透了。他透了。你看汗。显着这白衬衫洗的纯白。你好了，不白。你看你，看河帮，这是河帮洗把的衣裳哈。他主要是没弄啊。这是洗把的衣裳。没有。谁呀？河帮吗？没见。洗把的衣裳。没常洗一本。都做老饭了。啊，这操到这土也管操掉啊。出去都一遍嘛。那。你看这白衬衫和纯白的。不。我看河帮给晕麻了。我来了，我看到他说了，他又趴着了。又趴着了。谁呀？不知道，他说男的谁呀有事。他肯定给人家上别的村去了。那没啥事。张庄没啥事啊，可能有。那给他烧纸了，可能。那应该。那结婚娶媳他不去。是的。我也想趴他桌，我说的。他去了，他天还有长，你看。我刚才都看出来他喝酒了。我看，我来到我看完了。几天喝一回，咱不说他。对。10年8年少喝点。对。你要10年8年喝一回，再关着不让人喝，那都等于弄那了，等于那就告到绑架了，就是。是。10年8年喝一回，我都不让喝。他我看人没喝多。他清醒了，没陪垃圾，你知道吗？没喝垃圾。对。他一喝多，他开始吹牛。对。这今个没吹牛。没吹牛。对。把住亮了。对，把住亮了。